众人都松了一口气。他们最担心的情况就是常云梦融合世界之后会被世界意志摧毁和融合，这样一来他就直接陨落了。不过现在看来他还能保持自我。众人交流了一下，了解了一下情况。常云梦灵魂和意识的本质已经属于世界了，虽然还可以让自己的灵魂和意志回归肉体，但是肉体对他来说只是一个行走在外界的躯壳而已，一身圣阶的实力也无处发挥了。来到洞天外面，最多发挥出5星极限的战斗力，还不能和世界产生共鸣。在地球上他的实力又受到了削弱，但也不是完全没有好处。他的想法是对的，当常云梦的意识和世界产生联系和融合之后，可以帮助刘俊杰分担一部分世界的运转。刘俊杰的压力顿时轻松了许多，而且两人之间的配合绝对不是1+1等于2那么简单。举个例子，如果刘俊杰一个人需要24个小时不断的纠正才能保证世界的运转，那么两个人每人只需要12个小时就可以了，但是两人是不需要睡觉的，因此每个人剩下的12个小时就可以把精力放在世界的自行运转方面。那么第二天，两人可能只需要每人11个小时用来维护世界运转了，接着就有更多时间让世界逐渐走向正向运转，而且两人之间的思维碰撞也可以互相印证和交流，比起一个人维护世界起码快了4-5倍。经过3天时间，两人熟悉了世界新的运转方式。英帝天提出了一个意见，既然可以让新的意识辅助世界的运转，那是不是可以融合更多的意识，让更多的帮手帮助你们运转世界？林雪赞同道，就像神话传说中的天庭，或者是西方神话中的奥林匹斯神山，都是由一个至高统治者外加上一群辅助神灵一起统治世界的，理论上是可以的。刘俊杰显然也想到了这个问题，接着随手指向地面上的一群元素生物，那是一群从火焰当中诞生的精灵。这是刘俊杰的朱雀圣火开辟世界之后演化出来的第一批生灵，也是这个世界的最强生命。其中有一团圣火已经诞生出了头颅和4肢，之所以不是野兽形态，可能和刘俊杰的意识有关。在这群火焰精灵当中，有一只最强大的火焰精灵统帅着整个部落，你说这只火焰精灵肩负的责任难道不是神灵吗？每一个生灵都在负责天地之间的运转，不过能力越大责任越大，而且让一个主导者拥有至高无上的地位，对种族的进化也会起到阻碍的作用。江凡道，可是如果从外界引入呢？猎魔者公会应该有很多人愿意在新世界享有至高无上的权利。常云梦回答道，还是不行。我是圣阶存在，才能在世界意志的浸染中保全自我，哪怕有刘俊杰的保护，我最多也只能维持3000年的自我时间。如果换成是皇者境，哪怕是极境皇者，保持自我的时间也只有区300年，普通皇者只有50年，换成4阶存在，那就只剩下10年自我时间了，这还是往高的地方估计。英帝天淡然道，那就让他们失去自我好了，只要听话就好。对于牺牲这种事情，他从来没有介意过。他和木星武不一样，木星武是尽可能的保全每一个人的生命，就算做不到，也会朝着这个目标尽全力。让人断后可以，让人在这种地方牺牲，木星武会介意，但是应帝天不介意。他的理念就是，当人类文明得以延续，无论你们怎么骂我都可以。人类文明没了，你们也没机会骂我了。他只会在乎获得的好处够不够，如果有必要，他自己也不会吝啬牺牲。刘俊杰道，每一个生灵失去自我，对整个世界也是有一定程度的反噬的。也许单个生灵的意志微不足道，但一下子牺牲成千上万人，我的自主意志就会遭到冲击。可是牺牲的数量太少，那效果不还是鸡肋吗？英帝天明显有些失望。江凡道，我们的收获已经足够多了，不需要刻意追求过多的意外之喜。不要忘了我们的主要目的，还是研究那些不朽之力的运用。说着，他把一团被封印的圣光送进刘俊杰的世界。真是神奇的物质，我能感觉到，如果我能够把不朽之力研究透彻，就可以让我的世界永恒存在了。刘俊杰啧啧称奇，拥有不朽特性的圣光放在以前，他当然无法研究出其中的本质，哪怕是江凡，大概也只是猜到了圣光的来源。这是具体的手法，还是没有办法完全明白。还有灭世之力和创世之力。江凡的手中出现一个圆球，就像是立体的阴阳鱼一样，在他的掌心不断旋转。毁灭的力量与创造的力量正在交替呈现。他随手一抛，就把这具备了灭世之力与创造之力的圆球送进了刘俊杰的洞天世界。感悟了一番之后，刘俊杰露出了惊喜的表情。我能感觉到，如果我能够全都参透这几种力量，我的世界一定会更上一个台阶，无论是稳定性还是综合实力都会有巨大的提升。能不能窥视神明的领域，就看你的了。江凡鼓励道。反正到了他们这个境界，对境界的感悟比起修炼环境还要重要一些，所以大家就在这里共同讨论世界之道。时间飞逝，转眼就1个月过去了。不过还没等他们从刘俊杰这边得到答案，地球那边就先传来了警报。江凡得到消息，原本以为是地球遭到了入侵，却没有想到其实是人类内部出现了问题。大量远古传承纷纷出现，许多神级功法纷纷现实，被幸运儿们获得。大量原本不被重视的普通人忽然一飞冲天，还有许多天之骄子为了成神之路展开了激烈的争夺。一条接着一条消息让江凡也有一点发懵。前世的他当然是没有遇到过这样的阵仗的，就连亡灵天灾都没有这一世这么恐怖。用脚趾头想也知道，这背后肯定有问题。地球上突然出现了大量奇遇者，已经查明的奇遇者一共是155个人，还有超过300人被判定为疑似奇遇者。
这些人普遍的特征，那就是他们都是郁郁不得志的人，或者曾经是一方强者，却因为心境受损，队友死去，或者是其他原因堕落了下去。获得奇遇之后，每个人都一飞冲天。当然，也有人在一飞冲天的过程中，不得不和其他的区域展开争夺，从而导致陨落。这个手段怎么有点眼熟呢？认真查看了情报之后，江凡把自己在300个沙盘世界当中做的事情告诉了所有人族高层。所有人族高层都表情怪异。你的意思是说，这些奇遇都是人造的？鹰帝天麾下一名鹰龙卫问道。这不是很明显的事情吗？江凡一摊手。可是他们用来控制奇遇者的手段是什么？鹰龙卫问道。我不知道，所以才很难缠。江凡道。但是我更担心的是，对方根本没有用任何控制手段。为什么对方不用控制手段，你反而担心？一名西方主教疑惑问道。因为这代表对方没有控制的必要。江凡的眼中充满了担忧，只需要把这些所谓的奇遇撒下来，地球就会自己进入慌乱，只要他们实力提升上来，地球文明就会被他们破坏了。甚至他们并没有这样的想法，但是我们因为忌惮这些所谓的奇遇者做出的事情反而是蠢事，从而引起人类的反弹，反而让我们自己成为人类的敌人。江凡，你面对过什么？凌雪忽然认真地问道。你为什么会这么问？过去我从你身上获得的感觉从来都是淡定和从容，就算有一些紧张，那也都是把一切都掌握在手心里，永远自信和掌握局面，仿佛没有任何事情可以动摇你的心智。你会以最谨慎的姿态面对所有的敌人，崇尚狮子搏兔，一须全力，但从来没有认为过自己会失败。凌雪认真盯着江凡的眼睛。但是自从神开始出手，你认为失败是理所当然的了，你认为输给神不丢人，甚至决定失败的方式都能够让你心中产生自满的情绪。我没有。过去你不会辩解这个。凌雪平淡地说道。江凡沉默了。他知道凌雪说的是对的。面对神，他已经失去了必胜的信念。没错，他一直都在努力，为了战胜神明一直在努力尝试，但这就够了吗？欺骗自己是最难的，但也是最容易的。假装努力，说服自己，让自己以为自己很努力，是很轻松的事情。江凡过去是不会犯下这样的错误的，但不代表现在的他不会犯错。失去了必胜的信念，还拿什么去赢？也许你说的是对的。江凡抬起头望着天空，我曾经面对过神，虽然不是正面交手，但我是真真正正的感受到了神的威能，那是令人绝望的差距，我甚至根本不了解对方在想些什么。如果对方想要毁灭地球，那只是一念之间，但对方不会这么做。凌雪道，对方只是不会毁灭地球而已，不代表不会毁灭人类文明。这就好像一件非常名贵的瓷器上落下了一粒灰尘，打碎瓷器是很容易的事情，但是在的情况之下擦掉灰尘就要小心翼翼了。江凡苦涩地说道。上一世，在他还没有成为7星进化者的时候，还不会这么畏惧神明。可是当他踏出了那一步，他胆怯了。因为站得高，所以看得远，知道的太多才会恐惧。上一世被逼迫到走投无路的江凡，抱着无法形容的绝望心情，将已经制作了3年的陨落晨星修改成了一个极端毁灭的道具，带着恐惧的毁灭吞噬了一切。虽然这么说有点不合适，但我也是这么认为的。鹰帝天用充满骄傲的眼神看着江凡，他的眼神永远充满自信，他从来没有怀疑过自己可以克服所有困难，包括战胜江凡。对他而言，之所以现在还没有战胜江凡，并不是自己不努力，也不是自己很难做到，而是因为他的重心没有放在这个上面。对他而言，江凡只是一个次要的目标，相当于主线任务之外的支线，甚至只是相当于一个成就。能够完成当然是好的，做不到也没有什么可惜的。对他来说，主线任务是击败敌人，击败所有人类文明的敌人，带领人类文明走出困境。江凡再度沉默了，他没法说服自己否认这个事实。鹰帝天继续说道，你知道为什么当初我要和你联合起来，一起威逼木星武做出决定吗？并不是我不信任他，也不是害怕他走上歧途，我只是想要通过这种方式提醒他，如果力量和智慧都无法战胜敌人，那就用勇气弥补所有的差距。我没有你们2人那么聪明，所以我会选择用我最擅长的方式战斗。我不知道神到底有多强大，但是我知道未来就连神也会匍匐在我的脚下。谢谢。江凡勉强吐出了这2个字。我不会接受你的道谢，因为这意味着将来我有可能还会接受你的道歉，这是我不愿意看到的。鹰帝天转身准备离去。等一下，鹰帝天，凌雪忽然叫住了他。还有什么事吗？接下来应该是你们夫妻的时间了。鹰帝天没有立刻回头。不，接下来并不只是我们的时间。凌雪摇头，拔出了腰间的飘雪剑。每个人都有怯懦和柔弱的时候，我曾经也因为自己的弱小而感到无力，甚至哭泣。正是因为明白了自己的弱小，才会有变强的理由。如果自己一个人坚强不起来，接受别人的帮助并不是可耻的事情。凌雪，你要做什么？感受到飘雪剑上的寒芒，江凡有了不好的预感。你曾经守护过我的怯弱，现在我来粉碎你的恐惧。凌雪身上的剑意不断攀升，凌厉的剑气冲天而起。凌雪，江凡怔怔地看着自己的爱妻。前世的他曾经和凌雪有过一段情缘，要说山盟海誓或许有些夸张，但是生死与共是真实的。虽然在末世中生死与共并不是稀奇的事情，重生归来的江凡再一次和凌雪走在了一起，但是江凡知道这并不完全是因为爱情，占比中最大的原因是合适。
两个人的结合对彼此都有好处，对人类文明是个很好的结果，对整个世界也都有好处，对双方要守护的对象也是最好的结果。正是因为有凌雪的帮助，江凡才敢肆无忌惮地展开一系列的计划，因为他的身后有人支持。两人都背负秘密，却又彼此包容和不介意，称得上是一生天作之合。然而，江凡发现自己好像从来没有好好了解过自己的妻子。凌雪想要的到底是什么？他在乎什么？在凌雪的建议撕裂苍穹的这一刻，江凡忽然发自内心的觉得自己很弱小，这是心灵上的弱小。从来不懂得什么叫放弃的江凡，发现自己竟然很早之前就已经认输了。他没有放弃，只是还不服输。可是他已经没有了对胜利的执着，甚至从一开始就没有想过自己会赢。凌雪的剑气撕裂了苍穹，却依然朝着深层的空间不断延伸，就连时空裂缝都没有能够阻止。凌雪，你要做什么？江凡心里有了不好的预感，无法形容的恐惧在他的心底滋生。他的直觉告诉自己，可能有最珍贵的事物要离去了。如果你发自内心的恐惧神明，就连神明的真面目都不敢去看；如果你不愿意轻易探索神的底线，那就让我亲自去撕开神明神秘的面纱。凌雪的建议落在一个不死祭坛上，然后通过若有若无的联系，继续朝着最深层的空间杀了过去。3650把木剑围绕着凌雪旋转，一个剑之世界在凌雪周身成型，继续朝上，朝上。凌雪，你快回来，那是神的世界，就算是动用灾厄水晶的力量，就算是超出了世界的极限，哪怕是陨落晨星，也只是在上面制造了一条裂缝而已。江凡大喊着，时间领域伸展开来，从空间层面上沿着凌雪所在的方向追逐过去。但是凌雪的速度更快，因为他是直接撕裂空间和时间前进的。他的剑气可以穿透一切，当他自己也化身剑气，无论是什么样的阻碍都无法阻挡。沿着不死祭坛和至高位面之间的连接，凌雪穿越层层时空，终于看到了12颗璀璨的星辰。不，那已经不是星辰了，是太阳。哪怕形态上和太阳有所区别，但是带给人的感觉就好像是直面太阳一样，远距离带来的是温暖，近距离带来的是毁灭一切的炙热。形态不一，带给人不同感觉的太阳就这样伫立在时空中，仿佛置身于另一个维度。其中一颗黑色的太阳，那简直就连光线都要吞噬的太阳，所在之处就连时空都要吞噬了。然而在那颗宛若黑洞一样的太阳上，却有着一条裂缝，那是时空裂缝。从地球上都能观测到的时空裂缝蔓延到深层的虚空中，就连这颗黑洞一样的太阳都被直接分裂了。时空裂缝中似乎有什么力量在酝酿，不过想要抵达那里几乎是不可能的。虽然双方的距离已经到了能用眼睛看见的地步，但是眼睛看到不一定就代表距离近了。人类能从地球上看到星星，但除了月亮，哪一颗星星都没有抵达过。那就是陨落晨星吗？凌雪的注意力在裂缝上停留了一刹那，就重新把注意力放在了目标上。那是一颗紫黑色的太阳，令人厌恶的死亡气息以太阳为中心，朝着周围的空间辐射，死亡的气息感染着时间与空间。那是不朽祭坛的来源。透过双方的联系，凌雪可以抵达那个世界，这也是他此行的目标。锋利的剑气沿着双方的联系，穿过时间与空间，不断地接近那颗紫黑色的太阳。双方的距离越来越近了，可是凌雪却感觉不到双方的距离。比起世界范围内触手可及的目标，更像是天上的皓月一般，无论你站在怎样的高山上，仿佛皓月的距离永远没有变化过，永远的可望不可及。但是凌雪没有放弃，他也不知道什么叫做放弃。空间再一次被撕裂了，原本已经在他的剑气之下不断撕裂压缩的空间再一次被撕裂穿透，就像是经过反复折叠的纸张又一次被压缩折叠。一股无法抵御的死亡与幽冥的气息侵蚀着凌雪的身体和灵魂，他的剑气与剑意无法形容的剧烈疼痛充盈着他的身体和灵魂。他能感觉到，如果自己继续前进，结局就会像是一只扑火的飞蛾。向往太阳的飞蛾注定只有陨落一个结局。这就是什么？感受着那仅凭逸散的气息就能够摧毁自己的一切，能够让所有的力量化作虚无的恐怖体量，凌雪的心中不由自主地诞生了恐惧。他现在已经有所理解江凡的心情了。这样的敌人要怎样才能战胜？这样的敌人要怎样才能打倒？许多古代的帝王拥有着征服世界的雄心壮志，却无法超脱生老病死的束缚。征服世界与征服世界也是有区别的。这就是恐惧吗？这就是你曾经面对过的恐惧吗？感受着不知多长时间没有出现过的恐惧，凌雪觉得自己的心和江凡更加贴近了。难怪江凡会对神闭口不谈，双方根本就不是一个级别的。人类的顶尖强者可以发动生态灭绝毁灭一些大世界，甚至毁灭地球的生态，但绝不可能毁灭地球本身，更不用提毁灭一颗太阳了。在太阳的光辉面前，人类文明这些所谓的强者简直就如同蝼蚁一般。面对这样的敌人，不管自己的实力怎么提升，都不可能看到一丝一毫胜利的希望。然而，这并不是我退缩的理由。凌雪的眼神变得更加锐利，她的剑气变得更加凌厉，犹如扑火的飞蛾朝着太阳飞去。这是什么？凌雪原本已经做好了死亡的准备，但是当她清醒过来，却发现自己不知什么时候进入了另一个世界。这是一个死寂的世界，
大量丧尸、亡灵、幽灵，还有不死骑士，各种各样的不死生物在荒原上游荡，时不时的就会发生一场战斗，无论战斗的结果是哪一方胜利，都会在不久之后重新出现。破坏的程度高一点，复活的时间也会变长。难道这就是至高位面的景象？凌雪有些好奇，然后随手一剑斩杀了一只骷髅。过了不久，骷髅重新恢复，然后被凌雪再次一剑斩杀。这一次，骷髅没有再复活。凌雪的剑意拥有禁止复活的功能，看来我的能力就算在至高位面也有效。凌雪又随手斩杀了几个死亡生物之后，就离开了原地，继续在这片荒原上行走。在这片黑色的荒原上，所有地方的景象简直都是一样的，每个地方都布满了死亡生物，到处都是焦黑的土地，永远燃烧着黑色的火焰，千篇一律的景象让凌雪都感到不寒而栗。这样的世界简直太可怕了！如果未来的地球变成这个样子，我宁愿把人类文明与地球一起毁灭掉。凌雪的心里诞生了这样的念头。就在这个时候，一道声音突兀的在他的心中响起：这样的世界有什么不好吗？凌雪略微有些吃惊，他竟然没听出来声音是从哪个地方传来的，但也并不惊慌，毕竟这是属于神的世界。这样的世界简直糟糕透顶，我以前从来都没有想象过，一个世界居然能够糟糕成这个样子。不得不说，这个世界能带给人的绝望，比我以前见过的，比我想象中能够想象得到的都要绝望得多。你为什么认为这个世界是个绝望的世界？在我看来，地球才是一个令人绝望的世界，人类文明是一个黑暗的、腐朽堕落的文明。你在开玩笑吗？人类文明比你这个世界精彩多了。难道你所谓的精彩，就是为了利益发起的永无休止的战争，因为贪婪发起的争夺，因为无聊的嫉妒而互相伤害，因为无法消除的怨恨，永生永世的争夺下去，为了体现自己的高高在上，竟然要求自己的同族匍匐在自己脚下？过去我也以为这样很不好，不过和你的世界比起来，那样的世界真的有趣多了。凌雪冷笑道：我的世界没有不公，只有平等，没有嫉妒。那为什么我这一路看到许多死亡生物在争斗呢？那是本能。呵呵。在我的世界里，即使发生争斗，也不会出现死亡的悲剧，不会让仇恨永无休止的延续，不会因为嫉妒对方的力量而做出蠢事。这是一个没有黑暗的世界，所以也没有光明。凌雪冷笑道：我不是能言善辩的人，但是这样的世界里，我发自内心的感到厌恶。如果你不愿意滚到我面前，那就让我先把这个世界毁掉，然后再找到并杀了你。锋锐的剑气从凌雪身上升起，周身的那些木剑早就已经在穿越时空的过程中被摧毁殆尽了。但凌雪从来都不是依靠外物的人。凌雪会使用外物来增强自己，但她不会依赖。就算外在的那些东西都消失殆尽，凌雪的自信和剑意都不会削弱半分。飘雪剑的剑气撕裂了苍穹，划开了大地，成百上千的死亡生物在这一剑之下灰飞烟灭。剑气还在提升，凌雪的剑气永无休止的增强，世界出现了裂缝。凌雪的飘雪剑沿着声音出现的地方，双方的因果联系直接朝着幕后主使攻杀过去。然而他的剑气消散了，死亡世界的裂缝变得更大了，数以10万计的死亡生物灰飞烟灭，但是没有找到目标。不是找不到目标，是……凌雪的眼中出现了凝重。世界就是我，我就是这个世界，我是所有死灵生物的意识，所有死灵生物的意识都是我。你的攻击对我毫无意义，除非你可以将整个世界彻底的摧毁。你到底是什么东西？面对这么诡异的敌人，凌雪也感到束手无策。强行毁灭一个世界，这可不是自信的范畴。就算是进行生态灭绝，也对死亡世界这种诡异的世界毫无用处，这里连生态都不存在。我是死亡的主宰，不变的神明。你已经来到了我的世界，难道就连我的真面目还没有发现吗？凌雪沉默了。这个答案他想到过了。这些死亡生物看上去是一个个独立的个体，实际上和随风而动的树叶没有什么区别。树叶可不是完整的生命，无数的树枝与树叶连接而成的树木才是。只是这个答案有点绝望。难道这就是神明的真面目？一个人就是一个世界，一个不存在生态灭绝的世界，一个没有任何弱点的世界。无论怎样的毁灭都无法撼动这个世界一丝一毫。那么你想要什么？凌雪忽然问道。和我融为一体吧。你和你身后的人类文明都只是最低级的存在，和我融为一体就会立刻脱离所有低俗的欲望，成为真正的至高。这就是修行的终点吗？凌雪追问道，她的语气带着毫不掩饰的鄙视和不屑。人类的感情，也许现在的你觉得很重要，但是岁月会把这一切磨平。如果感情能被世界磨平，那就老老实实的去死不就好了。一道突兀的声音出现在了这个世界。江帆。看到这道熟悉的身影，凌雪没有丝毫惊讶。他知道他一定会来的。我说过，不管你要做什么事情，我一定会陪着你。江帆来到凌雪身边，轻轻地拉起她的手，用轻柔的声音说道：我相信。凌雪点头。谢谢你。江帆在凌雪的额头轻轻一吻。他拼了命地来到这里，不是为了人类的未来，也不是为了挑战极限等理由，仅仅是为了唤醒自己的意志。他成功了。这个世界已经没什么可看的了，我带你回家。凌雪点头，这个世界确实没什么好看的了。江帆搂住凌雪的腰，两人一起朝前踏出一步，空间在他面前扭曲了起来。你以为你能走得了吗？一声愤怒的吼声从天穹之上传来，天空中出现了一大片黑色的云，紫黑色的闪电从云层之上落了下来。
无数的死亡生物宛若黑色的潮水一般朝着两人涌来，几乎要把一切淹没。然而，所有的攻击全都落在了空处。江凡和凌雪仿佛置身于另一个空间，两人仿佛置身于天空之上，所有的攻击都伫立于大地，怎么能伤害天空呢？死亡世界的主宰，你愤怒了吗？江凡用带着轻佻的语气向天空质问道。我没有愤怒的情绪，愤怒的是这个世界。这个世界就不是你吗？我是世界，世界不是我，还真是推卸责任的好借口。江凡毫不掩饰地嘲弄一声，死亡世界的主宰，你想要入侵地球的原因，难道就是为了从地球上收集万物生灵的灵魂，不，收集万灵的情绪吗？回答他的是一片沉默。我明白了。没有得到回答，这本身就意味着一种回答。江凡搂着凌雪的腰身，就这样准备离开这个世界。在两人的前方，空间塌陷了，无穷无尽的黑色雾气将两人的周身笼罩起来，仿佛就连世界都被黑色的雾气遮蔽了。黑色的雾气所过之处，山峰消融了，亡灵生物融化了，黑雾仿佛成为了天地之间的唯一。只黑色的火焰熊熊燃烧，从黑雾的下方升起。江凡和凌雪的身影就这样被黑雾和黑色的火焰所吞噬。天穹之上，紫色的落雷降落下来，已经塌陷的空间再一次遭受了更加彻底的毁灭。黑雾、火焰、雷暴似乎永无休止。不知过了多久，两道白色的身影再一次从毁灭当中走出。黑雾、火焰与雷暴似乎尽皆被江凡踩在了脚下，无论怎样肆虐都无法伤害到两人一丝一毫。这招叫做时光不灭领域。江凡用轻柔的声音对身边的爱妻解释道，我们可以身处这个空间的任意一个时间节点，或者是当作我们身处那个时间节点，对方的攻击无论如何都无法攻击到我们。不过这个手段也不是没有弱点，如果对方的攻击可以同时攻击过去和未来，或者是同时在过去和未来存在，那么我无论藏身在什么时间节点都是无济于事的。凌雪疑惑道，就这样把这一招的奥秘说出来，真的没有关系吗？没有无敌的神通，只有无敌的人。江凡现在还称不上无敌，更不用提他的神通了。在自己并非无敌的情况下，自己手段的情报就非常重要了，一旦把自己的手段情报都给说出来，就很容易被敌人针对，然后用针对性的手段给解决掉。时光不灭领域就是一个很强的神通，哪怕凌雪对时间之道没有任何了解，也知道这一招的强大之处，简直就是无敌的神通。可是现在江凡竟然把招数解析出来，就连招数的破解方法都说出来了。难道他真的以为对方没有破解的办法吗？没有关系，因为这一招对方也会啊。江凡云淡风轻地解释道，一个世界的本质本来就可以理解为时间、空间、能量、物质，但是物质也可以和能量互相转化，时间和空间也是一体的，所以时空和能量就可以理解为世界的本质。死亡世界的主宰作为神明，自身的意志就化身为一个世界，在这个世界里，时空都可以完全被死亡主宰掌控，更不用区区一个时光不灭领域了。凌雪若有所思，所以如果死亡主宰有这一招的破解方法，他早就用出来了吗？不，他不会用出来。江凡轻轻摇了摇头，死亡主宰可以看成是一个人工智能，而且是掌握了世界的人工智能，他拥有最强的计算能力，但是人工智能和人类始终存在一个差距，有一件事情是作为人工智能的本质永远无法理解的。你是说犯错的能力？凌雪迅速回答道。没错，就是犯错的能力。江凡点头，人类本质是一种情绪化的生物，会受到七情六欲的纷扰和催动，这是阻碍人类进步的最大阻力，也是推动人类进步的最大动力。死亡主宰作为绝对不会犯错的神，那就绝对不会去做对自己没有任何好处的事情，正如他只要一念之间就能摧毁过去和未来，将我们两个彻底斩杀在这里，但是他是不会这么做的，因为会伤害到他自己。凌雪嘲笑道，死亡主宰会害怕受伤。相反，我们不害怕受伤，但也不会无缘无故的用剑去刺破自己的皮肤，因为这是毫无意义的事情，更不会伤害自己，只为了消灭两个细菌。凌雪点头，你的意思是说，只要我们不产生伤害死亡主宰的念头，死亡主宰就不会攻击我们？江凡，没错，就是这样。这一瞬间，神在凌雪眼中的形象出现了裂痕。哪怕以前的他无所畏惧，也不代表他就会小看神，只是感受到了江凡心中的阴影，凌雪就能感觉到那来自心灵层面的至高无上的压迫。只是现在，神的形象崩塌了。这就是神吗？比想象中的要弱很多，并不是指力量层面的弱小，而是指心灵层面的弱。人类，你真的不想杀我吗？死亡主宰的声音回荡在天穹之上，又仿佛近在咫尺，直接出现在了两人心中。我曾经发动亡灵天灾，在地球上引起了无边浩劫，无数的人类死在我的手上，人类文明险些被我摧毁，难道你的心中就没有一点怨恨吗？江凡依然搂着凌雪的腰，一步一步朝着外界走去。不恨，他非常简短地回答道。我无法理解。江凡，仇恨没有任何意义，用仇恨做自己精神支柱的人竟然会说出这样的话，那就换一句，仇恨对现在的我没有任何意义。你曾经用仇恨铸造了最强的神器陨落晨星，现在的你说出这样的话没有任何说服力啊。这只是你认为的。江凡非常坦然地回答道，过去的我如果失去了仇恨，那就等同于失去了活下去的意义，可是现在仇恨已经成为我身边的人生存的障碍了。如果仇恨能支撑我活下去，让我即使化身修罗也在所不惜，如果放下仇恨才能让我身边的人活下去，我即使是成为圣人又有何妨？对江凡来说，感情这种东西其实是可控的，区别只是在于他愿不愿意去控制。
如果产生仇恨的情绪会导致凌雪受到伤害，江凡愿意放下所有的仇恨。在江凡身边的凌雪也感受到了江凡诚挚的感情。这一刻，两人的心无比贴近，两人依然在空间行走着，仿佛这条路根本就走不到尽头。死亡主宰的攻击依然在继续着，并且在不断播放人类遭到亡灵军团屠戮的场景。看到那些场景，江凡的心中升腾起怒火，但是这股怒火在燃烧的过程中逐渐产生了变化，变成了信念的燃料。我会阻止这种事情再次发生，你阻止不了，但我会去做。如果你能将这个死亡世界毁灭，这种事情以后就永远不会再发生了。将来的某一天，我可能会这么做。你已经没有了强者的自信，你不也没有了强者的尊严吗？江凡嘲弄一声，身为死亡世界的主宰，居然用这么低端和下作的手段动摇我的心智，亏我以前还以为你是至高无上的存在，没想到你的尊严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卑贱。尊严对我来说毫无意义，我本就是至高无上的存在，何必用惺惺作态来维护？是啊，根本就连生命形态都不一样了。江凡道，如果进化的终点就是一个人就是一个族群，一个族群就是一个生命，那么这样的进化道路，我宁愿放弃也不会走上去。即使你放弃了，也会有其他人走上这条道路，未来的某一天，或许他还会成为你的敌人。也许吧。江凡并没有否认这样的可能性，但是那与我又有什么关系呢？江凡从来不会把所有责任全都压在自己的肩膀上。人类的未来应该由全体人类一起决定。江凡会在其中占据很大的权重，而且会用自己的意志去影响别人，但绝对不会全权决定，因为那没意义。人类当中有好人就有坏人，未来的路谁也说不准。天穹之上的声音不再说话了。江凡知道对方也不是能言善辩的人，甚至说出这些话来阻碍自己，也并不是对方愿意这么做，而是这样的做法有可能起到效果，就像人工智能设置的程序一般，又或者是人类将自己的身体交给了本能。这么一想，好像也挺没意思的。江凡苦笑一声，带着凌雪离开了死亡世界。两人离开的过程中，不知道穿越了多少空间与时间，才终于回到了外界的深空。这就是我以前一直恐惧的吗？江凡回过头来，看着虚空中的12颗太阳，忍不住自嘲一笑，感觉自己似乎有些可笑了。重生归来的他，比任何人都要知道神的恐怖，但正因为过于了解，才容易像古人敬畏天地自然一样，很容易把风雨雷电这样的自然现象给妖魔化，甚至把这种自然现象神话当作神奇来膜拜。现在看来，神也不过如此，并不是江凡小看了神的力量，恰恰相反，神的力量比江凡想象中的还要庞大得多。只是神也会受到限制，神受到的限制是思想。凌雪进入死亡世界，竟然没有遭到像样的反击，直到离开才受到了世界的反弹，说明这个世界保护自己的机制太差了，很多地方甚至只能凭借本能行事。这不禁让江凡感觉到了失望，对神这个境界产生了无与伦比的失望。这绝对不是他要追求的道路。但不管怎么说，作为敌人，他还是要研究一下对手的。这12颗虚空中的太阳，每颗太阳都对应了一个神灵，分别和12颗灾厄水晶一一对应，代表了某一方面力量的极致。不过现在看来，这些太阳的状态似乎并不好。12个太阳停驻在虚空中，但是其中有6颗太阳给人的感觉就像是进入了休眠状态，也不知道是真的在休眠，还是状态已经差劲到不得不休眠的地步了。凌雪提出了意见，正所谓无欲则刚，既然神明出手毁灭了巨龙之庭，那就代表神也是有欲望的，或许神的欲望和神的状态两者相辅相成，甚至互为因果也说不定。他们很可能是想从地球上获取某样东西，比如人类文明的智慧。江凡点了点头，人类文明的智慧说起来玄而又玄，实际上也没有什么神秘的地方，说白了就是灵性的表现。进入死亡世界之后，江凡就发现死亡世界的灵性实在是太弱了，就算是灵魂体，几乎也是没有灵性的灵魂体。其他世界还不知道是不是也一样的，但是死亡世界这样的世界，如果不摄取一些灵性的话，这种世界最终肯定是要走向灭亡的，不管力量有多强。就算把整个地球的灵性摄取了，又能坚持多久呢？凌雪摇了摇头，江凡，坚持个几千年甚至几万年应该都没问题。死亡世界和地球的时间流速比例是1:365，也就是在死亡世界一天，地球上就过去了1年。在这样的时间流速下，等到死亡世界过去了100年，地球已经有新的文明长出来了。什么？这不是和仙界的传说一样吗？凌雪有些吃惊，难道华夏传说是真的吗？很多地方都有美化的成分在，或者是有一些夸张，但毫无疑问，所有的传说应该都有一个起源，包括关于仙界的传说。江凡的目光落在了一个死气沉沉的世界上，虽然这个世界感觉上没有生气，却带给了他极其危险的感觉。这是一个银色的太阳。江凡的身上一共有3颗灾厄水晶，但是毫无疑问，和他联系最深的就是精神水晶。他不止一次借助精神水晶的力量帮助自己摆脱困境，既然借用了，那就要付出代价。不过随着江凡对灭世之力以及创世之力研究的深入，这点小小的副作用已经完全可以抵消掉了。但是直接的副作用抵消了，间接的呢？不可否认的是，江凡和这个银色的太阳已经建立了一定的因果关系。当凌雪飞向太阳的那一刻，江凡的心境突破了。他也不知道自己突破到了什么程度，但也不在乎了。如今的江凡已经不怎么在乎境界的区分、等级的划分了，包括心境也不怎么在乎了。这样的心境反而令他达到了全新的境界。
依靠着全新的境界，江凡根据自己和银色太阳之间的因果关系，感应到了这个世界当中的一切。这是神兵世界。精神水晶的作用是重构万物。当精神水晶的作用发挥到极限的时候，天地万物所有的能量都可以随心所欲的分解和组合。最适合的用法就是制作兵器。然而，所有利用精神水晶制作的兵器，最终都是由精神水晶来控制的。它要毁灭，只在顷刻之间。哪怕隔着无尽遥远的距离，隔着一个至高位面的距离，有着无数时间与空间的阻挡，江凡也能够感应到这个世界内部的情况。无穷无尽的神兵利器，数之不尽的战争傀儡，各式各样的新式武器。一些科技武器早就超越了地球的水准，人工智能的程度也可以取代真实的生命。在大量人工智能的控制之下，所有的战争傀儡各司其职，整个世界井然有序。然而，在这极端的秩序背后是没有任何变化，万事万物停止了演变，停止了进步。整个世界的画面形成了动态的永恒，一个永远不会变化的世界，距离灭亡只有咫尺之遥。不，还是有变化的。在江凡认真感知之下，终于察觉到了这个世界似乎还存在着一些缺陷。然而世界的本能正在将这一丝缺陷弥补，等到完全弥补，整个世界就会万物归尽。这就是精神水晶的极限吗？江凡随意嘲讽了一声，这是一个无限接近完美的世界。当绝对的完美降临，就是世界走到尽头的时候了。所以，这个世界需要的竟然是缺陷。江凡之所以能发现这一丝缺陷，是因为自己和精神水晶之间的联系，精神水晶已经从自己身上汲取了足够多的灵性，获得了足够多的缺点。正是因为这些缺点，才为这个世界续了几十年的命。当然，换成是地球上的时间，那就是2万多年的命了。不得不说，这样的数字还是很可观的。而且，江凡也无法阻止精神水晶从自己身上汲取灵性的过程，这是他欠下的因果，人家只是收账的。不过，江凡也不需要阻止，他已经发现了至高位面最大的弱点。如果执着于绝对毁灭至高位面，很有可能会引火烧身，导致地球本身的毁灭，也就是玉石俱焚。在不毁灭至高位面的前提下，至高位面反而要保护地球这个苗圃的存在。毕竟只有地球上才能一波一波的生长新的生命，那些地球的卫星世界全都依托于地球而存在。如果地球没了12个至高位面，那就会失去灵性的收割来源，从此步入毁灭。在江凡看来，如果进化的道路走到了这一步，基本上可以宣判这条进化道路是错误的了。有终点的进化道路还能是对的不成？这是江凡绝对不能接受的。虽然这条进化道路基本上算是错的，但是并不代表这条体系所具备的威能就没有借鉴的意义了。至少这些兵器与战争傀儡是完全可以借鉴的。江凡通过双方的感应，不断观察着里面的神兵利器以及战争傀儡的炼制方法。如果直接复制，那是在找死。但是借鉴一些优点还是可以的。一幅幅画卷出现在江凡的脑海中。原来如此，神兵世界原本也是一个文明，这个文明进化到了最终点，走到了道路的尽头，最终走向了灭亡。先把这个文明命名为神兵文明。在文明创建初期，神兵文明掌握了工具的用法，并且在工具使用的道路上不断前行，不断发展，并且借助工具的力量成为了地球的主宰。强大的神兵利器，精妙的战争傀儡，毁天灭地的战争兵器成为了文明的代名词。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文明对于兵器的依赖越来越严重，逐渐忘记了一件事情，那就是兵器是为了弥补人体的不足而存在的。因为皮肤硬度不足，学会使用石头，攻击距离不够，就发明了长矛，速度不够，就发明了弓箭。当人工智能出现之后，他们发现人类竟然除了下达命令之外，什么都不需要去做，所有的一切全都可以用工具来代替，甚至就连下达命令都可以用人工智能超强的计算方法来代劳，人类失去了存在的意义。和他们制造的工具比起来，人类已经失去了所有的优势。他们惶恐地发现，神兵文明最多余的就是人类本身。这是一个极为糟糕的发现。但人类作为生命体，拥有无限进化潜力，这一点依然是无法改变的。文明的进化已经到了这个程度，想要掉头已经很难了。这个过程中会损害无数人的利益，甚至整个神兵文明的呼声都是人类和下等动物之间的区别就是掌握了工具的用法。我们不能因为工具过于优秀，就要把自己变成野蛮人。为了寻找文明的出路，神兵文明强行赋予了人类意义，那就是为所有的神兵利器赋予灵性。于是所有人的意识和人工智能的计算力融合在了一起，或者是成为神兵利器的器灵，又或者是成为战争傀儡的核心，将神兵文明发展到了全新的高度。